结束，我还有点糊涂。鸟儿在头顶把森林叫醒，甜甜空气让我很舒服。天上太阳已红扑扑，看起来很模糊。远处山坡有几棵小树，去年冬眠前我没记住。青草香，香果甜，喝着露水，靠着树，抬起头，踮脚尖，加快我长大的脚步。吹口哨，哼着歌，摇摇晃晃找道路。放得开，揉眼睛，长大的我还有点小糊涂。好，我看你们往哪跑，乖乖的束手就擒吧。左，别跑，给我出来。臭狗熊，快把帽子还给我。哦，想要帽子，那就过来拿呀。可恶的臭狗熊，快把帽子还给我。来呀，快过来呀。不如这帽子送给俺了吧。臭狗熊，竟敢瞧不起我，我要你们尝尝我的厉害。痛死我了，可恶的臭狗熊，我痛死我了。喂，郭东强，你是不是不想干了？你给我听着，你要是再拿不出货来，我们的合同就到此为止。不是李老板，您听我说，你吓唬谁呀？都是因为那两只臭狗熊，每次去砍树都被他们整得这么惨。臭狗熊，我一定要亲手打败你们。关于打架，强哥我也是练过的。臭狗熊，看我拳头的厉害。痛！果然不简单，看来必须进行特训了。5、6、13、14、15，累死我了。我看还是算了吧。就你个小体格还想砍树，门都没有。就是。不行，绝对不行，我绝对不允许这样的事情发生，我一定要打败臭狗熊。
我要锻炼。哎，好吧呀，好久没看见光头强了，俺都有点想他了你。咋有种不好的感觉呢？嗯，嘿嘿，估计是俺没睡好。好死了，又是电锯，好奇怪呀，好长时间都没听到电锯声了。哼，肯定是光头强，臭光头。哎，知道了，一定是这个家伙皮痒痒了，又想挨揍。哼。喂，嗯，谁呀？哦，你们终于来了。光头强，果然又是你，你又想挨揍了？挨揍？哼哼，还不知道挨揍的是谁呢。他吓傻了？不知道，管他呢，揍了他再说。哼，哎呀，臭光头，几天不见，你吹牛的本事倒是越来越大了，让你尝尝你熊二爷的拳头。来吧，让你瞧瞧大力士光头强的本事。嘿嘿嘿。啥时候变得这么厉害了？哼，臭狗熊果然没那么容易对付，看样子不动真格的是不行了。熊二，给这家伙看看咱们的厉害。No. 嗓门大有什么用？我光头强可不是吓大的，来吧，来吧！你别这样嚣张，熊二上，狠狠揍他！好强的气流啊！快快起来呀！可恶！出右拳！哎，对，左拳，右拳！啊！呀！嘿！哦！哈哈哈哈！踢得好！看我！这怎么可能呢？怎么样，臭狗熊还想和我比试吗？可恶的臭光头，你别太生气了，你就当着挨揍吧。等等，熊二，干啥？俺跟你说，光头强看来跟之前不一样了，咱最好小心点。俺才不怕你，看俺的厉害！熊二，哎呀，俺得想个办法。不怕就来吧。
呀，看俺再收拾你，熊二爷顶！这不可能！臭狗熊，去吧！我赢了，你们这些臭狗熊再也不是我的对手了。看书喽！谁啊？我的枪！等等，你别乱动，你别乱动啊！乖，把这个东西给我，很危险的。天哪！救命啊！救命！你们等着，我是不会放过你们的。啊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光头强咋不见了？哼，这都啥年代了，竟然还用功夫？